大前王朝时期，北境暴雪封死黑石关，3000残兵等来的不是援军，而是一道夺兵权、断生路的圣旨。镇北将军陆征御敌无方，即日起涉夺虎符，贬为黑石关守将，无诏不得擅离，违者斩立决。北蛮左贤王亲率8万铁骑已越过苍玄岭，最快几日到？最多10日。我们只有3000人，城墙还塌了3处。将军，朝廷停了黑石关所有粮草和军械，粮草只够全军吃5天。先夺虎符，再断补给。他们不是让您守关，是想让整座黑石关陪您一起死。将军，8万对3000，城墙塌了3处，咱们拿命填吧。前世，我管过比这更混乱的乌兹县，也推演过兵力更悬殊的战局。3000人不是没有胜算。只是不能再按旧办法消耗。拿命填，那太亏了。传我将令，全军停止常规操练。从今天起，黑石关不按兵法打仗，按我的规矩来。接下来的10天，黑石关没有继续演练正面厮杀，城内所有能动的人都被重新分工。将军，夯土修墙至少要半个月。不再用旧办法，按我写的比例加水搅拌，把石块直接浇在裂空里，外嵌再修成斜面。力气大的转绞盘，眼神好的瞄准，手脚快的传电，最后一人击发。将军，同样的时间已经射出过去3倍的箭。将军，为何不立巨眉，反而把坑和壕沟挖得弯弯绕绕？直沟只能挡住1排人，坑位错开，壕沟交叉，他们越想绕，队形越容易挤在一起。第10天夜里，大雪初停，1号到6号射击区域已经标好，明日所有人只听编号，不追人，不乱射。次日清晨，大地开始震颤，北蛮铁骑直逼黑石关。大前朝堂那帮蠢货，居然留一个空壳子给我们！1个时辰内踏平黑石关，鸡犬不留！前锋2万骑，随我破城！所有人稳住，没有命令，谁都不许动。地面有坑，停下！前面过不去。将军，左侧的人被壕沟逼向中间，后面还在往前冲，不要慌，散开，绕过陷坑继续冲。将军。他们为了绕坑，全都进入我们提前标好的1号区域了。1号网格，覆盖射击，放。3000人不追着敌人乱射，所有弓弩直打同一片区域，这才是您让我们划分编号的原因。人会移动，区域不会。把箭送到他们必经的位置，比临时瞄准更快。1号弩组上旋，角度不变，箭矢送到。箭全落在这里了，快退出这片雪地！不要急，举盾继续向前。2号网格放。第1组射完就推到后面装箭，第2组立刻接上。中间果然没有空档，他们只能沿壕沟出口离开。2号区域就是他们的退路。这不限箭矢长了眼睛，只要提前算出人群被地形逼向哪里，再让多组弓弩交叉覆盖，就能用最少的箭封住最多的路。大王，前锋被困在沟网里，城头的箭一轮接一轮，不到1炷香，2万先锋已经折损过半，连城墙都没碰到。重甲骑兵围上重甲骑兵，不惜一切代价填并他们的壕沟。普通箭伤不了我们，所有人并排推进，踩住沟沿，给后军铺出通道。将军，等。重甲骑兵已到80步、60步、50步，准备攀城。将军，他们已经进入铜管射程，放猛火有鬼，高压喷射。这些天让工匠反复压动的装置，原来是用来把油推出去的。人力压动活塞，油就能从铜管集中喷出。告诉他们，先压杆，未得命令不许点火。1组压杆，2组稳住铜管。火箭放。最后，甲胄越来越烫。后甲能挡住刀剑，却会把热量困在里面。他们穿得越重，撤得越慢。世上没有毫无破绽的防御，重甲挡得住剑，却挡不住高温和拥挤。连重甲都攻不上去，我们还怎么破城？黑石关根本不是空城，快撤！
王，左右两翼都在撤，再不走就会被乱军堵住。收兵，全部向北撤！我们没有出城，也没有和他们正面拼命，只是照着编号转绞盘，送箭压活塞，真的被我们守住了。将军，我们赢了，我们真的赢了！赢，这只是刚开始。传令，各队按区域出城清点，火马做东储，重甲收回重修，无主驻马集中。将军，您是想……从今日起，这3000守军不再只是守城不足，我们要组建自己的重装骑兵。10天后，朝堂派来的钦差带着收尸和问罪的圣旨抵达黑石关。黑石关只怕已经成了废墟，等确认陆征战败，立刻宣读圣旨。大人，前面似乎不对。哪里不对？黑石关没有他，城墙已经全部修好，外面还挂着北蛮军一下的战旗和首级。城门开了，里面出来的不是残兵，是3000名披着北蛮钉甲的骑兵。回去告诉朝堂上的那些人，北蛮的8万主力我已经替他们打废了。接下来，这黑石关防线的规矩，由我陆征来定。风雪再次越过黑石关，但这一次孤城没有倒下。消息传回之后，真正开始站立的已经不再是城中的3000守军。大胆陆征！圣旨明令你无诏不得擅离，违者斩立决！你不仅私自出城缴获敌军重甲，还敢将这3000残兵编成私军，你眼里还有大钱的律法吗？这是谋逆！王大人，你胡说什么？朝廷停了黑石关所有的粮草和军械，粮仓只够我们吃5天。我们是喝着血水，全凭陆将军的奇迹才击退了8万北蛮主力。您身为钦差，到了边关不问将士死活，一开口就给我们扣上一顶谋逆的帽子。住口！本官手握天子剑，代天巡收。陆征，我命令你立刻交出兵权，上缴所有北蛮战马和重甲，押解回京受审。否则，黑石关守军按叛国罪论处。王大人，你似乎弄错了一件事。律法是用来约束活人的。在朝廷断绝补进的那一刻起，在你们的账本上，黑石关已经是死城，我们已经是死人。根据大前军律第7条，若遇孤城绝境，主将有权临机专断，就地筹措军需。你想要东西可以，战马是我们的口粮，重甲是我们御敌拿命换来的战利品，想拿走按市降。重甲1套50两白银，战马1匹100两，带足了银子来买，否则黑石关的一根马毛你也带不走。你竟敢借机勒索朝廷公差，你哪来的胆子？信不信本官回京后参你一本，革去你的官职，治你重罪？我的胆子是城外北蛮左贤王的8万大军给的。王大人，北蛮主力虽然溃退，但随时可能反扑。你猜，如果我现在下令打开关门，放任北蛮残兵长驱直入，你这娇贵的钦差卫队能挡住他们几次冲锋？陆征，你敢朝廷命官？这不是，是谈判。朝廷放弃了黑石关，但黑石关没有放弃身后的黎民百姓。我们不造反，不嗜杀，但从今天起，黑石关的命脉必须掌握在我们自己手里。签了这份边关护市及军屯自治手令，第一，承认黑石关所有战利品合法；第二，免除黑石关10年赋税。作为交换条件，我会继续替大前守住这道北大门，绝不让北蛮铁骑踏入中原半步。王大人，用一张盖了印的纸，换大前北境10年的安宁，以及你自己的项上人头。这笔买卖，你不亏。签了，朝廷再也管不了他。
可要是不签，这莽夫真敢放北蛮残兵进来，我今天绝对走不出这片雪原。将军，这就行了。他居然真的乖乖盖了印，咱们以后再也不用受朝廷那帮贪官的窝囊气了。合规合法的阳谋，才是撕碎朝堂伪善最利的剑。只要拿到了法理上的自治权，大钱的工业化就能从这座孤城光明正当的开始了。陛下，陛下救命啊！陆征反了，他拥兵自重，不仅扣押了北蛮重甲，还逼微臣签了什么自治手令。微臣若不是拼死逃出，这颗项上人头就再也见不到陛下了。朕给你天子剑，你却给朕换回来一张废纸。北蛮8万粮草刚被劫，你现在让朕拿什么去周旋？用你的诚心吗？在下有一策，可解燃眉之急，不用调动一兵一卒，就能让黑石关不攻自破。说。微臣在黑石城外发现，他们全靠城外一条未冻结的活甩河苦撑。微臣愿带上死士护卫，悄悄潜回黑石关，将这包东西投入水中。只要断了水，不出3天，黑石关不攻自乱。这口恶气，微臣必须亲自出。朕什么都没听见，若办砸了，你也不用回来了。陆征，你个匹夫，敢逼我盖印！今晚我就让你和你的黑石关全都烂在这冰窟窿里！动手！抓细作，黑心东西，敢往咱们的饮用水库里乱倒脏东西！我盯你们半个时辰了，乡亲们，给我抄家伙！这冰天雪地的大半夜，怎么雪窝子里还藏着老太婆婆？哟，这不是回京复命的王大人吗？怎么，京城的山珍海味吃腻了，跑咱们黑石关来喝西北风？放肆！本官是朝廷命官，你们敢动我一根汗毛，诛九族！王大人，我给过你活路，是你自己非要往死路上走。你想干什么？你杀了我，陛下绝不会放过你。杀你，太浪费了。黑石关不养闲人，更不杀送上门的劳动力。老徐，把王大人和他的护卫摘去官服，押送军法司看管。待罪证核实后，按军屯律安排劳役赎罪。从今天起，王大人就是黑石关的首席矿工，每日分不足就重新分配轻重活，由军法司登记在册。陆征，我乃堂堂钦差呀！半个月后，风雪暂息，黑石关外的雪原终于露出几条泥路，大批衣衫褴褛的流民互相搀扶着出现在黑石关外。他们是从临近被北蛮劫掠的州县逃难而来的，足有数万人。将军，人太多了，咱们虽然缴获了北蛮的战马作为过冬储备，但要养活这几万张嘴，存粮根本不够啊！周边各城的守将现在都紧闭城门，生怕流民作乱。我们要不要也把吊桥拉起来？把门打开。将军，这在别人眼里，他们是消耗粮食、会引发暴乱的流民，但在我眼里，他们是最宝贵的劳动力，是开启大前工业化的绝对基础。没有人口，去哪儿找工人？是热米粥，谢谢将军。都给我听好，黑石关不养闲人，我给你们一口饭吃，不是让你们来当大爷的。只要你们有一把力气，哪怕是老人和妇娆，在这里也能靠自己的双手活下去。开采露天煤矿和石灰石的青壮年，
每天10个分。懂得木工、铁匠手艺的人去造水车，每天12个分。老人妇孺去洗羊毛，每天5个分，全都能来兑换白面和肉汤。不用挨拆的鞭子，干活就能平分吃肉，这可是命如草芥的世道啊！咱们终于能活得像个人了。将军，神了！数万流民不仅没把咱们吃垮，城南那座大锅炉竟然真的炼出铁水了。还有这用北蛮羊毛织出来的衣服，兄弟们穿上再也不怕风雪了。这座破城真的活了。这刀面乌漆麻黑的，轻飘飘的，真能比咱们大钱的百上杆强。老徐，用你手里的新刀，用全力砍过来。将军，这怎么行？万一伤了您……少废话，这是军令。咱们大钱最好的刀，就这么断了。这叫高碳钢，加了焦炭淬火，硬度和韧性是普通铁器的10倍。老徐，有这等流水链批量生产的利器，加上我们的重甲，你觉得北蛮的弯刀还能破我们的防吗？将军，有了这等神兵，莫说守城，就算您现在下令打进北蛮王岩，兄弟们也绝不皱一下眉头。老徐的话音刚落，城头突然传来急促的预警号角声，撕裂了打铁声。将军，城外西北角出现了一支北蛮的游骑兵，大约500人。他们不仅不退，还在咱们城下的滨河边饮马，甚至在城下叫阵挑衅。将军，北蛮的探子送上门来了，末将请战。我要带100弟兄去试试这新刀的成色。去吧，记住，这不仅是试刀，更是立威。我要让北蛮知道，现在的黑石关连城门外3里的雪，他们都不配踩。大钱的守城军们，你们的粮食吃光了吧？是不是连拉弓的力气都没了？躲在乌龟壳里等死吧！100人就敢冲我们500人，怕是饿昏头，主动送人头！勇士们，拔刀，给我冲散他们的阵型！我的刀！我的铁甲被他们当纸一样切开了，救命啊！这不是战斗，这是一场纯粹的降维压制。100把流水线打造的工业黑刀，在500北蛮游骑兵中掀起了一场钢铁风暴。不到1炷香的时间，雪原上北蛮游骑阵型彻底崩散，500骑兵丢盔弃甲。将军威武！这哪是刀啊，这是守住黑石关的机器啊！太爽了！大前人有奇异工艺，他们的刀连铁块都能劈碎。黑石关里一定藏着怪异兵器，我要赶紧禀报左贤王。大王，不好了！大王败了，呼延将军他们全败了。大前人只出动了100骑兵，不到1炷香的时间就把我们阵型全散了。一派胡言！
100个吃不饱饭的残兵，能杀我500草原精锐。你敢谎报军情，乱我军心！大王明鉴啊，这是呼延将军的佩刀，大千人换了黑色的妖刀，我们的百炼弯刀在人家面前就像朽木一样，一碰就碎，连重甲都挡不住他们的黑刀，他们还会喷火的奇异工艺，黑石关打不得了呀！这怎么可能？大前哪怕是皇帝的禁军，也不可能装备如此神兵利器。如果这种妖刀被大前全军装备，我北蛮必定迎来灭顶之灾。妖言惑众，拖下去，军法处置。谁再敢乱传军情，按军法重罚。左贤王用残暴的军法强行压制了营子里的恐慌。大王放心，大前的城防在我们天狼眼里，不过是千疮百孔的破网。只要1000两黄金，10日内，陆贞的人头必奉于帐下。代号贪狼，北蛮第1刺客。老大，这城里乱糟糟的，全是难民，连个夜间巡逻的军汉都没几个。咱们这趟任务，简直像是来游山玩水。陆征啊，陆征，你自诩用兵如神，能挡住8万铁骑，却不知这世上最难防的是暗箭。这骸石关依旧要轰然倒塌。今晚子时分头行动，你去摸清兵器坊的位置，务必拿到图纸。我去探中军大帐，去陆征项上人头。记住了，遇事不要纠缠，一击远断。哼，第3网格椅子区，这是什么破烂阵法？一道不到膝盖的木栅栏也想拦住我？干什么的？深更半夜不在自己网格待着，乱窜什么？大娘，我是新来的难民，起夜找茅房，不小心迷路了。找茅房？乙字区的茅房在南边，你往北边兵器区跑什么？你叫什么名字？几号工棚的？今天晚饭食堂的口令是什么？吃个晚饭还要对暗号，连寻常百姓盘问的都比兵部尚书还细。大千的军队已经丧心病狂到这种地步了吗？大娘，我忘了。答不上来，临时牌照也没有，抓细作！快封锁丙字路口！他是洪秀章区域的，敢跑到咱们蓝区来，肯定是奸细。这到底是个什么鬼地方？连百姓都会结阵包围，怎么全是眼睛？怎么图纸全被切成了几百片？每个柜子前不仅睡着人，而且还死死抱着柜子腿，连柜门上都缠着丝线。古代哪有这种反人类的保密法？北蛮天狼刺客轻功确实不错，不过在黑石关千百双眼睛面前，你跑得再快，也逃不出这座城。陆征，你别得意，我天狼刺客只有战死，宁死不降。哼，想干嘛？太便宜你了。绑了，带到城头。
你知道你们北蛮为什么世世代代永远只能做劫掠的强盗吗？我以为他会用大刑伺候，他竟然在跟我谈家国。因为你们不懂创造，你们的左贤王为了抢夺一点可怜的粮食，不惜驱赶8万精锐来送死，而我黑石关不用去，也能让城中这几万无家可归的流民和3000残兵顿顿吃上热气腾腾的饱饭。打不上来，真的以为杀了我，偷了几张残缺的图纸，就能改变北蛮年年挨饿受冻的命运？真正的力量从来不是靠下三滥的暗杀得来的，而是靠先进的制度、工业的齿轮和百姓勤劳的双手。你们的王把你们这些勇士当成随时可以舍弃的利刃，而我陆征把每一个来到黑石关的人都当成建设家园的基石。他说的对，左贤王只会带来战争和死亡，而他却把冰冷的废墟变成了奇迹。次日清晨，陆征并没有将贪狼关进地牢，反而让人解开了他的手铐脚镣，带着他走进了黑石关核心的百宫院。左贤王让你们从小练习杀人，在这里，连孩子都在学习如何创造机器。贪狼，如果你不信我昨晚的话，你的刀就在你腰上，你现在就可以杀了我。他竟然把武器还给我，他难道不怕死吗？不，他是自信。那种将天下大局握在手中的自信，是我这辈子都没在左贤王身上见过的。小心！他这双腿，过去20年只用来潜行和杀人，这是他第一次用它来救人。大王，不，左贤王残暴无道，倒行逆施，他只会把我们当作死士。贪狼愿弃暗投明，为将军效犬马之劳，万死不辞。在北蛮，你的武功用来杀戮；在黑石关，你的武功用来守护未来。起来吧，我有一件比暗杀更重要的事情交给你。贪狼，你精通暗杀，一定知道左贤王为了养活8万铁骑，每年冬天要饿死多少草原上的老弱病残。每年雪灾，各部族都要抛弃老人和女婴，这是长生天的诅咒，没有办法。不是长生天的诅咒，是你们太落后。你看清楚了，我这里有数万人，每天消耗的粮食和物资是天文数字，但我不仅没饿死一个人，还在用多余的物资换取你们的牛羊。左贤王用刀抢来的，还不如我一个铁匠铺1天生产的价值高。这不是凡人的力量，这是跨越时代的伟业。左贤王的挽刀，在这座钢铁巨兽面前，简直就像是婴儿的玩具。难怪陆将军说不用杀左贤王，因为这根本就不是一场战争，而是一场单方面的碾压。主公，贪狼明白了，杀一个左贤王没有用，断掉他的粮、炭、羊毛和人心，才是真正的胜局。请主公交代任务，贪狼愿走这一趟草原。天狼刺客的归降，让黑石关彻底清除了内部的隐患。然而，大前王朝那足以冻碎骨头的严冬，才刚刚开始。朝廷见武力镇压和暗杀都奈何不了陆征，便联合北境3州的知府，祭出了最不见血却最阴毒的手段——物资禁运。将军，出事了！北境3州下达了最高级别的封边令，严禁任何商队向黑石关出售1两木炭和1斤棉花。他们不仅设了关卡，还放话出来，说黑石关既然已经是自治军屯，就必须自给自足。豪狠的毒计！现在可是滴水成寒的39天啊！没有木炭取暖，没有棉花做冬衣，城里的几万流民和将士们怎么熬？他们这是想把我们活活冻死在城里，不战而屈人之兵。冻死？老徐，你太小看工业的力量了。朝廷以为卡住木炭就能死死扼住我们的咽喉，却不知道我们在城外挖出来的那些黑石头，才是真正的御寒神器。
将军，那些露天煤矿可是毒石啊，烧了会出毒烟，晕死人的。往年冬天不知晕死了多少穷人。毒石，那是因为直接燃烧有硫磺等毒气。只要懂拖烟和成型工艺，毒石就是黑金。这叫蜂窝煤，掺入黄泥不仅能中和毒气，还能控制燃烧速度。配上这种带烟囱的封闭式铁炉，不仅火力比那些名贵的银丝炭还要旺10倍，而且绝对无毒无烟。最重要的是，它的成本连木炭的1%都不到。将军，这简直是神仙用的法器呀！可是光有炉子不行啊，总不能让士兵们光着膀子抱铁炉子上阵杀敌吧？北蛮遗留下的战马羊群，提供了海量的羊毛。我让人加了草木灰脱脂去味，再用脚踏式纺纱机流水线作业。这东西叫羊毛衫，穿在内里轻便贴身，防风御寒，比塞满了劣质芦华的破棉衣暖和100倍。朝廷既然封锁了我们，必须主动出击。传令下去，3日后，在黑石关外开启大前第1届冬季护市。我要让北境3州的百姓好好看看，什么叫跨越时代的降维商战。下雪了，终于下雪了！朝廷的封边令一下，黑石关连木炭都买不到。陆征，你们全城的人都要冻死！只要你们一乱，我王渊就能趁乱逃出去了。全城通告，将军有令，今日护市大开，凡我黑石关矿工，无论流民还是罪囚，今日每人加餐1大碗羊肉汤。令每座工棚配发无烟蜂窝煤炉1个，羊毛衫1件，大家敞开了烧，别冻着咱们的劳动力。羊肉汤，蜂窝煤，在这大雪封山的3、9天，疯了！陆征绝对是疯了！不，这不可能！朝廷明明断了他们的棉花和木炭，这黑石头为什么烧不出毒气？这羊毛为什么一点都不兴善？大钱的国库都没这么阔绰。大钱王朝最恶毒的封锁，在黑石关降维般的工业产力面前，成了一个天大的笑话。而曾经高高在上的钦差大臣，此刻却沦为了工业齿轮下矿区牢记第1的人。将军有规矩，不许体罚工人，扣分就行了。打坏了谁来挖煤？王队长，你今天挖的煤最多，这是将军专门定下的超额奖励肉，吃饱了明天接着干。想当年在京城，我天天算计别人，也天天防着被别人算计，活得像条狗。可在这里，只要你肯出力，不仅能吃饱穿暖，大家还管你叫一声队长。陆成说的对，劳动所得真踏实啊。3日后，大雪初雪，黑石关外的雪地上搭起了一排排整齐划一的木棚商铺。天哪，这蜂窝煤太神了！一个不起眼的铁炉子，竟然能暖和一整间屋子。你们这价格写错了吧？加上炉子的租金，就算买一车，竟然连1斤木炭的价格都不到。这羊毛衫穿在身上竟然一点都不扎人，还这么暖和，干活也完全不碍事，往后冬天再也不用冻疮流脓了。快，把我底仓夹带的硝石和铁砂全卸下来，都换成蜂窝胚和羊毛衫。你疯了！官府可是严禁运铁和硝石给黑石关的，抓到要杀头的。管不了那么多了，这蜂窝煤拉回去一倒手就是10倍的利润。现在这天寒地冻的，不买咱们回去也是冻死。富贵险中求。将军，哈哈哈，您这招太绝了！这一波反向仓销，直接把周边3州的财富和底子全吸干了。咱们现在
换回来的粮草和铁矿，就算吃到明年秋收，也用不完啊！老徐，眼光放长远些，这只是第一步，用商业摧毁他们的经济壁垒，不仅合法合规，而且兵不血刃。接下来，我们要用这笔掠夺来的财富，去做一件足以从内部改变天下格局的大事。将军，护城里有个戴斗笠的男人，说有一份朝廷军饷旧账，要亲手交给您。朝廷的人？在下叶凹，原是皇城司暗探，3前奉命查北境军饷贪墨，查到赵敲和几名驻战派官员头上，可密账还没送进京，同行的3名暗探就全死在驿道上。你凭什么让我们信你？这里面不只有贪墨数目，还有军粮转卖的路线、假账用的商号，以及几名经手人的私印。将军若不信，可以拿黑石关这几日收来的商队货单一对，立刻就能验出真假。先别重用他，让他跟着商队合账，查3天，若有半句假话，按细作处置。若账是真的，从今以后黑石关就有自己的眼睛了。属下只求一件事，说。若有一日赵括领兵来黑石关，请将军让我亲手把这本账递到他10万大军面前。主公，探郎随时听候差遣。您这般秘密召见，是否需要属下前回北蛮王帐，刺杀左贤王？不，刺杀一个左贤王，还会有右贤王。杀戮永无法解决根源问题。我要你带着这些钱，以黑石关官方采购使的身份，堂堂正正的回到草原去。采购使？没错，北蛮连年遭要雪灾，左贤王却还要为了南侵横征暴敛。你带着黄金和羊毛衫回去，暗中联络那些被压迫的小部落首领，告诉他们，只要脱离左贤王控制，不侵犯大前边境，我黑石关愿意平价卖给他们过冬的铁炉、精粮，同时无限量高价收购他们手里不值钱的羊毛和牛骨，用纯粹的军事战争打服游牧民族，后勤成本太高，但用现代工业剪刀差和经济贸易就能在内部彻底瓦解他们。高价收羊毛，他们就会疯狂养羊，放弃战马，卖低价工业品，就能彻底摧毁他们的手工业。当牧民发现跟着我做生意能吃饱穿暖，跟着左贤王只能去冰天雪地送死时，他们自然知道刀尖该指向谁。主公此计简直是厉害手段，不出3月，属下必让左贤王众叛亲离。那广袤的北方草原，必将成为将军您予取予求的牧场。黑石关财富的急速膨胀，让京城彻底坐不住了。在大军压境前，朝廷使出了最阴险的一招。徐将军，朝廷知道你受陆征胁迫，身不由己，陛下有密旨，只要你今夜打开城门，或者斩了陆征的人头，这些金子全是你的。不仅如此，镇北将军的印绶明日就会戴在你的身上。好大的手笔！若是半年前，这些钱足够让我去卖命，可现在……徐老三，你疯了！这可是你10辈子都赚不到的富贵。我以前为朝廷卖命，吃的是发霉的烂米，穿的是漏风的破袄，冬天巡夜冻得连脚趾头都保不住，朝廷管过我们死活吗？现在跟着将军，兄弟们凭工分吃饭，顿顿有肉汤，家家户户烧着无烟煤，将军把我们当人看，你拿这几块破铜烂铁，就想买我黑石关兄弟的命，想毁了我们的家！来人，把这朝廷暗使给我绑了，押去军法司，查明身份后按律处置。该劳役赎罪的，一个也别想逃。
2个月后，北蛮苍雪岭，大王，跟着你去打黑石关，咱们死伤过半。现在黑石关的陆将军不仅不杀我们，还用精粮和铁炉换我们的死羊烂骨头，这才是活路。你们竟敢穿大钱的衣服造反吗？左贤王，时代变了。左贤王，草原上的牧民现在只认黑石关的货，你的弯刀换不来一口热饭。没有流一滴血，黑石关的商品像温柔的毒药，彻底摧毁了北蛮的统治根基。左贤王众叛亲离，带着残兵仓皇逃往极北冰原，北境边患不战而解。黑石关的财富全刷，北蛮的不战而降，终于让远在京城高坐龙椅的那位九五之正感到了深深的恐惧。为了拔除陆征这颗越来越不受控制的眼中钉，朝廷以北境换冯演练为名，悍然调集了10万大军压向黑石关。将军，赵括的10万大军距离我们已经不足100里了。咱们虽然城防坚固，粮草充足，但这3000守军加上新招募的民兵，满打满算也就1万人。10万对1万，真要硬碰硬，即便咱们最后赢了，黑石关刚建立起的工业底子也会被彻底打烂呐。硬碰硬，老徐，那是莽夫的打法。大钱的这10万大军，全都是跟咱们一样的穷苦百姓出身，他们不是我的敌人，真正的敌人是那些克扣军饷、贪赃枉法的徇私廷臣。既然他们喜欢玩政治，那我们就用舆论和反腐，给他们上一堂刻骨铭心的课。赵括那边的账，查到哪一步了？主公，按照您的吩咐，我们利用黑石关遍布北境的商队网络，已经将赵括以及朝中助战派官员这些年贪污军饷、倒卖赈灾粮的铁证查得一清二楚，一桩桩一件件，可谓是触目惊心。很好，老徐，立刻把咱们新造的木过字印刷机全速开起来，连夜给我印制10万份北境平平军饷贪渎实录。我要让这10万大军人手一份，看清他们主帅的真面目。将军，10万份印出来怎么发给他们？总不能派咱们的弟兄挑着担子强行冲阵送进敌营吧？那不是去送死吗？我们不需要派人送。兵器坊已经测算好风向，夜宵早已满赵括军中的辎重小官，把账册摘录混进柴草、棉衣和粮袋里。孔明灯和大型风筝只是最后一把火，用来把剩下的传单撒向营地外围。谁？是哪部叛将想拿本王的人头去换黑石关的赏金？大王别紧张，黑石关的规矩不收人头，只收羊毛。贪狼，你这叛徒！你拿了本王的黄金，竟敢背叛长生天！长生天给不了牧民热汤。大王，时代真的变了。我今天来，不是来杀你。那你来干什么？来看本王的笑话？陆将军说做生意要公平，这碗肉换你手里那根啃完的牛骨头，我们拿回去还能熬骨胶。另外，这张凭证换你头上那顶王冠上的金子。拿着钱去南边黑石关的护士买点蜂窝煤吧，这鬼天气挺冷的。不，本王是草原的霸主，我不要你的施舍！回来！你给我回来！老张头，这上面画的啥？这上面说，咱们该发的厚棉衣拔营费全被赵大将军和户部的王大人吞了。他们在京城买大宅子娶小妾，却拿着烂树叶糊弄咱们，让咱们在这儿冻死。这些贪官太狠了，拿咱们保命的钱快活。不仅如此，上面还有倒卖军粮的具体账目，清清楚楚。天
下官兵士一家，黑石军民赠衣赠炭。反了！反了！你们这群普通军卒要造反吗？这是陆征的妖言惑众和糖衣炮弹，谁敢喝他一口汤，拿他一块炭，本将立刻按叛国罪就地正法。什么叛国罪？人家陆将军凭本事活下来了，不仅没记仇，还给咱们送吃送喝。你呢？你剥削咱们的东衣，贪污咱们的血汗钱，现在想让咱们拿着破铜烂铁去跟黑石关的兄弟拼命，好掩盖你的贪腐。交出军饷，交出东衣，我们要吃饭，我们要活命。这群人居然敢为大帐！等本将逃回京城，定要奏明圣上，把你们这群反贼全诛九族！拔营费没有，厚棉袄买不起，原来全变成了金子藏在你床底下了！放肆！我是朝廷命官，平北大将军，你们敢犯上作反，这是死罪！去你的大将军！兄弟们在外面冻得截肢，你在这儿抱着金子快活。我今天就犯上做饭了！别杀我！各位军爷、爷爷们，金子全给你们，我把京城的小妾也送给你们，求求你们把我放了吧！哟，这不是赵大将军吗？半个时辰前不是还喊着要按叛国罪正法我们吗？怎么这会儿跪在这儿求饶了？徐将军、徐爷爷，我错了，都是朝廷和户部那帮奸臣逼我的，求您在陆将军面前美言几句，留我一条命吧。将军说了，咱们黑石关是搞建设的，不收垃圾。来人，摘去官袍，押进囚车，连同他贪污的账本一起装进囚车，给京城那位送回去，让全天下看看，这就是大钱的脊梁。不，我不回京城，陛下会杀了我的，让我去黑石关挖煤吧。陆征，好一个陆征，好一招釜底抽薪。如果不查办照错，10万大军就会当场哗变，倒向黑石关。可如果查办，就等于朕当着天下人的面向陆征低头认输。臣陆征见10万大军冻饿交加，心痛如绞。此等乱象，皆因朝中奸佞中饱私囊。臣愿无偿捐赠10万件羊毛衫、10万担精粮，替陛下犒赏3军。求陛下严惩贪墨。臣生是大钱臣，死是大钱鬼，绝不谋逆。陆征这招挟民意以令皇后玩得太阳谋了。他不仅站在了道德制高点，还用真金白银替朕保住了大军忠诚。朕若是不答应，天下人都会戳朕的脊梁骨。传旨，赵括户部尚书即刻革职问斩，加封陆征为镇北侯，世袭罔地，北境3州军政由其临机专断。今天我们要表彰咱们广区这个月挖煤产量第1的劳动模范。他起早贪黑，他任劳任怨，让我们掌声有请袁大前钦差大臣，现任黑石关煤矿3号矿井小队长王源，王队长。感谢侯爷，感谢老徐将军。以前我当钦差，天天在朝堂上担惊受怕，生怕说错一句话就被砍头。现在呢，我一天挖2000斤煤，吃得香，睡得好，顿顿有肉汤。劳动让我感到了前所未有的踏实。王大人，王大人救命啊！我是兵部的人啊，我们都是替朝廷办事的，您快亮出钦差身份，让他们放了我们。呸！谁跟你是自己人？你个朝廷的蛀虫，贪腐军饷的败类！这里是黑石关，不认官职，只认工分儿。徐将军，这几个细皮嫩肉的就交给我那个小队吧，我保证用最严酷的劳动改造，让他们把贪污的民脂民膏全用汗水给洗干净。完不成指标，我亲自盯着他们重新学规矩。好，
王队长觉悟就是高，交给你了。以前在京城，他们靠官帽压人，如今到了黑石关，谁也别想靠身份躲公分，该还的账终究要用汗水还回来。陆征放开了户籍，现在北境的佃农，甚至连我们庄子上的家奴，都偷偷跑去黑石关做工了。他的金刚屈原离和吴烟妹，把我们垄断的铁器和木炭生意鸡嘴的血本无归。长此以往，百姓只知镇北侯，不知四大世家。既然他用商贾之道乱我根基，那就断了他的命脉。传令，四大世家名下所有粮行全面封仓，对外放风，就说陆征动用妖火炼铁，触怒上天北地大旱，颗粒无收，逼皇上除掉他。掌柜的，昨天才50文一斗，今天怎么100万了？给条活路吧！怪就怪镇北侯惹了天谴，吃不起，那就饿着。侯爷，世家这招太毒了，不仅不卖粮，还到处散播谣言，说咱们的高炉破坏风水。再不想办法，民心就要被这帮文人毁了。风水、天罚，他们把囤积居奇说得这么清新脱俗。老徐，你还记得城南那批从入冬前就分区种上的试验田吗？记得，那片地您让人种了一堆从西域换回来的土疙瘩，难道指望那玩意儿救命？走，去试验田。今天我给大钱这群人看看什么叫真正的实政。这是何物？此物名为土豆、红薯，它们不挑地，耐干旱，最重要的是，亩产不是大钱麦子的200-300斤，而是3000斤。3000斤！当场煮熟分发。有救了！开动巨型水力磨棒，把土豆、红薯全给我磨成已保存的淀粉。粮仓打开，向全国平价放粮。不过我有一个条件，绝不要他们1两银子。哼，陆征以为靠那种破布券就能翻盘，只要烧了粮，他还是得乖乖跪下求我们。不要慌，这是用来拦野兽的铁丝网，用刀劈开。侯爷早料到你们这帮人会来烧粮，弟兄们，不杀生，抓活的！把他们全部押交军法司登记审问，告诉他们登记罪状，按军屯律参与劳役赎罪，犯事照发，公分照记。另外，让他们写下罪状画押，明日把这些罪状混进商队货箱、茶楼说书本和驿站告示里。我要让京城百姓都看见他们的真面目。我要在摧毁他们的银库之前，先毁了他们的名声。在放粮次日，陆征在黑石关内挂牌成立了骸石军屯结算处。侯爷真疯了，发公嘴不给铜板，给这破纸，百姓能认吗？这纸真能换土豆？侯爷说了，1张军屯公券换3斤精粉，童叟无牵。这券不仅能买粮，还能买羊毛衫，能买粮，这纸比真金白银还管用啊！因为骸石关拥有绝对丰裕的物资，军屯公券在黑石关内部建立了稳定的兑换信用。白银在这个饥荒年代不能吃不能穿，但军屯公券能在黑石关换到粮和衣，这让世家的屯粮算盘彻底失灵。确立了军屯公券在黑石关内部的兑换信用后，黑石关护市才迎来了真正的较量。把你们这儿的怪粮全给我包了，这是现银。对不住，侯爷有令，白石关的救灾粮体优先兑换棉花、矿石、药材和劳力凭证，现银暂缓。天下哪有不认白银的道理？不收银两，那你们收什么？收这个白石屯公券。大钱用落后的银本位，世家以为攥着白银就能拿捏天下，
我先在军屯内部建立实物兑换规矩，建立基于绝对物资信用的军屯内部兑换规矩。白银既不能吃也不能穿，在黑石关，只有食物和劳力才有价值。想买救命粮，拿你们的棉花、矿石，甚至地契凭军屯公券换粮。你们那堆白银，留着压箱底吧。我出1万两，不，10万两现银买你这一车高粱面，你凭什么不卖给我王家？大钱哪有不认白银的道理？王家主，您就别为难我了。现在这天下，连要饭的都知道黑石券能换来热土豆和羊毛衫。您这银子又沉又不能吃，我拉回去还得遭贼盯记，我要它干嘛？哼，这是银子，是大钱的命脉，怎么就成了废铜烂铁了？你拿走啊，换一口粮给我。在北京，这叫命脉；在京城，您那叫石头。告辞。爹，咱们家名下的几十个铺子全被挤兑倒了，我3天没吃一口干饭了。你快拿金子去城外黑市商会的点买几个红薯吧，我求您了。买什么红薯？吃金子，咱们百年世家有的是金子，这是钱啊！吃啊！爹疯了，爹吃金子了。侯爷说了，文盲是搞不了工业化的。你们这帮拿刀砍人的莽夫，今天背不下来惩罚表，晚饭后继续补课。大娘，大统领，求求您还是给我一刀，给个痛快。这3七21，他怎么就不能是22啊？不对，齿轮差1个齿，机床就得报废，1就是1，2就是2。再敢废话，我把你分到王渊那个挖煤小队去，让他天天盯着你补工分。别，我背还不行吗？3七21，3824。大钱最恐怖的曾经的死士，在黑石关的军屯基础识字课面前，彻底被改造成了能靠手艺吃饭的工人。放肆堂堂大钱天子，你们就让朕吃这个？御膳房的钱呢？国库里的银子呢？陛下，不是奴才们不心啊，4大世家封仓后又破产了，现在京城的米价已经涨到了天价，而且很多商户暂缓收碎银和银票。不收银子，那他们收什么？他们只认还石官印的这个券。现在咱们国库里堆成山的白银，在百姓眼里也换不来一碗热饭，连守卫皇宫的禁军营里也开始闹响，要求朝廷补发粮炭和食物凭证。朕的江山，朕的100万大军，竟然败给了一张纸。陆征，你到底是个什么怪物？你不用一兵一卒，竟然把大金旧朝堂的遮羞布一层层撕开了。朕终于明白了，陆征根本没想过造反，他要的是用先进的生产力和跨越时代的规矩，碾碎这天下所有腐朽的旧制度。侯爷，您听，这车队的轱辘声，比当年北蛮8万铁骑的马蹄声雄壮多了。1年之前，我站在这里，接下一道让我赴死的圣旨。他们以为这风雪是我的坟墓，但那些玩弄权术的人永远不懂。当钢铁的齿轮开始转动，当黎明的双手握住真正的希望，这片被遗弃的废墟就会成为埋葬旧时代的温床。老徐，你看，北境的风雪或许从未停歇，但从今往后，无人再敢轻视这座孤城，因为我们点燃的不仅是御寒的火炉，更是整个大前海百姓挺直腰板做人的时代黎明。真正的战神不是在修罗场上杀戮多少生灵，而是在绝壁绝境中拯救多少苍生。陆征用跨越1000年的知识与宏大的格局，不仅将一局必死的弃子残棋硬生生下成了盛世的开篇，更完成了一场对封建愚昧的终极降维打击。黑石关的炉火永不熄灭，而那个在风雪中逆天改命的男人，终将成为这部大钱史诗中最耀眼的不朽传奇。